各位朋友，大家好，我是台鹏国际法法理建国连线黄胜峰。今天我们的法理问题事宜要跟大家所讨论的题目是什么是国家？什么是国家？我想可能大家心里都有自己的想法啊。那大家直接会心里会想到可能是所谓的国家就是指说。一个有人民啊，有土地，有政府啊，然后有主权的，有这四个条件的这个，满足这四个条件的呢，就可以称为是一个国家。不过，国家真的只是这样子吗？或者是说，国家只需要这四个条件就可以满足了吗？我想，其实，大家现在心里面所想的这个人民、土地、政府、主权这四个呢，可能是过去在上课的时候，学校上课的时候，可能课本上有写，或是老师曾经有提过的啊。不过其实呢，更严谨的定义啊，一般来讲就是说，我们会讲说一个国家它会拥有可以特定一定数量的人民，然后呢可以特定一定范围的领土。然后呢，有一个可以对这个领土跟人民呢进行实质管理的政府，然后第四个呢是与其他国家交往往来的一个能力，好，也就是所谓的外交能力。那基本上来讲，如果说有一个政治实体，它能够满足这四个条件的话，那我们有可能会认为说，它就是一个国家。那为什么我要在这里说，就是，可能，而不是说这一定是一个国家呢？因为其实一个国家，它是不是一个国家？基本上来讲，它并不是一个，你可以说，OK，我今天只要有这四个项目之后，然后它就可以告诉人家说，我就一定是个国家，然后，其他人都不可以反驳的，因为国家这个概念，在就也就是说，其实，在国际法这个概念呢，其实也是近期哈，也就是最近这几百年来，最近的那个四五百年来哈，才开始出现就是现代国家的概念。那通常你要讲说一个国家，它要是一个国家，它其实不是一个不证自明的一个状态，因为基本上来讲，在学理上来说，有人认为就是，基本上有两派说法，一派就是，你今天，你这如果满足一定的条件之后，你这就是一就国家就是就成立了就出现了。那另外一派的说法就是说，你今天要成为一个国家的话呢，你必须要得到其他国家的承认，就是说他们承认你是一个国家，在这个情况之下，你才会是一个国家。那当然，对于很多人来讲，就是说他会觉得，那我今天我觉得我自己是一个国家就好了，我不需要人家的承认呐，哈。那这个其实也是今天台湾所面临到的状况之下，很多人会持的见解，他会认为说，我今天，我只要认为我自己是一个国家就可以，我不需要其他国家的承认，然后我就可以是一个国家。可是我们必须要理解的事情就是，国家它的功能是什么？就是，基本上如果说全世界持有一个国家的话，那其实这个国家的有跟没有其实没有什么太大的差别，因为国家之所以有它的意义，就是因为它的存在可以去防止其他的国家去侵犯到它所保护的对象，侵犯或去干涉它去管理它目前所管理的对象。所以，如果说今天全世界只有一个国家的话，那其实就跟没有国家是一样的意思。那换句话说，就是国家的意义必须要是有两个国家以上存在的时候，这个时候这个国家这个概念才会是有意义的。
但是如果说假设今天有两个国家，但是另外一个国家根本不承认对方那个国家是国家，也就是不把它认为是一个国家的情况之下，那在这个时候这两个所谓的国家其实彼此之间也没有办法形成所谓的国际关系。换句话说，其实国家的存在是为了要跟其他的国家有所区分啊，就是说在他们自己本身内部的管理事务，或者是对人民的保护啊，或者是管理方面，要跟其他的国家有所区别。所以国家的意义就在于它跟其他国家之间能够站在平等的地位、相同的地位之下，然后互相的往来。所以今天你要成为一个国家，其实人民、土地或是政府当然很重要，但是可能最关键、最核心的就是跟其他国家往来的能力。但是其他国家之所以要跟你往来，其实也是前提是他要先认为说你是一个可以跟他平起平坐的对象的时候，你才有办法跟那个国家平起平坐，才有办法跟那个国家能够以国与国的地位来往来。所以其实什么是一个国家，我想或许我们要思考的就是说国家的意义到底是什么，国家的功能是什么。那如果我们从国家它所发挥的作用来看的话，我们会发现其实一个国家之所以成为一个国家，它需要其他的国家承认它是一个国家，在这个情况之下你才会是一个国家。好，那过去学校或者是在课本上面可能写说土地啊、人民啊、政府主权哈，他把主权放在这个里面哈。可是他把主权放在这个里面的话，其实也是一个其实是有点逻辑上的一个矛盾哈。因为什么是主权？主权其实是一个国家才能够行使的东西。主权它的作用，它就是让其他的国家不能够干涉这个国家怎么样去治理它的人民、管理它的土地。所以当我们讲说主权是一个国家的构成要件的时候，会陷入到一种套套逻辑。因为你必须要先是一个国家，你才会有所谓的主权。那如果说你今天把主权当成国家构成要件之一的话，那就会变成一个很吊诡的状况。因为你构成国家的那一个主权根本不知道从哪里出现，那一个主权它是在国家出现的同时才会出现的，它是跟国家同时出现的东西，它不是在先于国家之前存在的东西。所以我们今天在说一个国家啊，它有的那一些有哪些东西它才会构成一个国家的时候，其实我们今天如果把人民、土地，然后政府，然后再加上个主权放进来的话，会是一个非常奇怪的一个状况。那但是如果说我们今天把这个主权拿掉，我们把它换成就是与其他国家往来的这个能力的时候，其实我们就可以很清楚的知道，就是说因为与其他国家往来的这个能力呢，实际上是其他的国家他要先认同你他是一个可以跟他平起平坐的对象的时候，他才会跟你往来，他才会跟你以国与国的方式往来。所以在这个情况之下，我们就可以知道说这个国家的构成要件第四个这个部分，也就是其他与其他国家往来的这一个能力呢，基本上来讲其实里面所蕴含的就是
其他的国家要承认。所以严格说起来，这个所谓的与其他国家往来的这个能力呢，在概念上来讲，其实相当于就是得到其他国家的承认。换句话说，就是今天我们在探讨这个议题的时候，虽然会去思考啊，就是土地啊、人民政府，然后最后那一个，不管是主权也好，或者是与其他国家往来的能力也好，不过其实这第四个这个项目呢，它其实实际上所代表的意义呢，就是其他国家的承认。好，所以我们必须要理解，就是说什么是一个国家。那在今天台湾这样的状态来讲，大家可能都会认为说啊，这个我们可以自己管自己啊，然后我们有自己的钞票啊，然后有身份证啊，然后有健保卡啊，然后 有自己的护照啊，然后其他的国家进来的时候啊，其他的国家的人要进来的时候，还要经过我们的海关啊什么之类的，所以我们是一个国家。你必须要说的是，满足前面这一些项目，它其实只是让台湾呢变成一个，就是它可以自我管理的一个地方。但是你可以自我管理，并不代表说你就是一个国家，因为其他的国家，它今天既然你这个地方，它需要，比如说它需要经过你的海关啊，或者是说它需要拿出它的那个护照，它才能够经过需要经过通关，需要经过你的许可才能够进来。然后你可以在这个地方实施你的法律，这个所代表的只是说，今天在这个地区有一个实质可以发挥控制影响力的一个机构，啊，也就是所谓一个政府的一个存在。那这个政府它的力量，它可以强到就是，如果说当有其他国家人到这个地方的时候，没有办法去忽略这个政府它的力量，没有办法去忽略这政府所造成的影响。所以在这个情况之下，因为现实上的原因，所以它必须要跟这个政府有所往来。但是在这个状况之下，跟这个政府有所往来，这个可能只是基于现实上的原因，所以他接受这样的状况，但是并不表示说他承认这个政府是可以代表一个国家，或者说表示说这个地区它就是属于一个国家。因为在国际法上其实也有许多的地方，它实际上它不是一个国家，但是它一样有管理单位。那这个管理单位呢，它譬如说像在二次世界大战之前，一次世界大战结束之后，那有许多的所谓的委任统治地，那委任统治地这些地方呢，本身不是一个国家，但是这些委任统治地他们都有所谓的治理当局。那或者呢，如果说在二次世界大战结束之后呢，其实有许多的地方，不管是德国也好，或者日本也好，他们很多的地方呢都进入了军事占领的状态。那在这个时候呢，其实各地的军事政府、军事管理政府呢，他们在当地呢也是具有一定的权力、一定的影响力的。在这个时候呢，我们会说这一些地方，它在军事政府的管理之下，它也是基本上也可以，它的运作上来讲，其实也是不受到除了军事政府以外的其他的国家的干涉。那我们可以说，军事政府在那个地方进行这样子其他的国家没有办法干涉的管理，就会让这个地方变成国家吗？事实上不会。所以其实一个地方它本身在运作的时候是不是有自己的规范，它这个它的范围是不是一定，然后这个地区里面的人是不是一定，还有它这个政府是不是有一个实质可以控制一个政府，就算是满足了这一些，然后其他的国家要进入这个地区的时候，必须要得到同意，
并不当然会使得那个地方变成一个国家。那我在这里提到军政府，其实也就是要说明，就是其实台湾现在的状况，其实就是处于一个被占领、战后被军事占领的一个状况。因为在二次世界大战结束之后，中华民国他依照盟军一般命令第一号的安排，他到台湾跟澎湖这边来接受日本的投降，然后进行后续的军事占领。所以在这个情况之下，其实台湾从1945年日本投降之后，然后特别是在10月25号也就是所谓的中华民国都讲叫做台湾光复啦，那其实实际上是盟军占领的开始的日子。从这一天开始，台湾其实就进入到所谓的盟军的军事占领的状态。那在这个状况之下，其实台湾本身的运作，它就是在军事政府的治理之下。那当然它在军事政府的治理之下，它有自己的运作规则，有自己的运作模式。其他的国家、其他的政府、他的人他要来这个地方的时候，他都要基本上也都要得到这个军事政府的许可，得到他的同意，但是这并不会让台湾这一个实际上还处于军事占领状态之下的这个地方变成一个国家。好，所以我们必须要理解的就是，今天你可以不受其他的国家的影响，可以有自己的规范，依照自己的一个规范在运作，并不当然代表你是一个国家。你要成为一个国家，一个很重要的一个关键，虽然说在学理上有不同的说法，但是其实一个国家它要发挥作用，它就是要得到其他国家的承认，其他的国家承认你是一个国家，愿意跟你以国与国平等的地位来往来的时候，在这个时候你才会是一个真正的国家。在这之前，你怎么说自己是一个国家，其实那个都是虚的，那都是空的，那只是说了让自己开心而已，实际上你并不是一个真正的国家。所以在这里我想今天这个问题，也就是说什么是国家，我想我们大家应该可以有所了解，就是说其实人民、土地、政府这一些当然很重要，但是今天决定你一个国家是不是真正的国家，其实还是取决于其他的国家有没有把你当成是一个国家。而至少到目前为止，台湾呢还不是一个国家。那当然有人会说，我们不是有邦交国吗？可是必须要说的是，这所谓的邦交国呢，是中华民国的邦交国。这21个，现在中华民国还有21个邦交国，这20个邦交国呢，是中华民国的邦交国，而且这21个邦交国呢，都承认中华民国政府是中国的正统政府，是中国的唯一的合法政府，它不是台湾的政府，它也不是台湾国的政府，所以如果说大家认为，台湾是一个国家的话，那可能要再思考一下，因为其实今天承认，中华民国的这一些国家呢，他们不是承认台湾是一个国家，他们是承认中华民国是一个国家，而且是中国，不是只有台湾而已。OK， 那这个问题呢，我们就说明到这里，谢谢大家。